看一下这株花，大家认识吗？哈，是不是很有特点？你看到花，你会觉得呀，它不是茶花吗？山茶吗？可是你看叶子是不是不像？而且呢，它还是一个极危物种，被评为极危物种。这是野外的啊，现在已经那个种植普及了哈。因为你看我们现在包括冬天，包括春天，四季常开。它有一个别名叫世纪红山茶。但是你要注意啊，花像茶花，可是这个叶子你看一下，跟一般的茶花不一样。这就跟它的这正式植物名有关，这个就留给大家了。它的正式植物名是什么？